大家好，香蕉是生活中常见的一种水果，口感软糯香甜，深受大家喜爱。但是香蕉如果吃不完，没过几天就会发黑腐烂，不能吃了。今天教大家保存香蕉的好方法。我们先在盆里加入一些清水，然后把买回来的香蕉放进盆中，用清水清洗一遍。因为香蕉上面会有很多的催熟剂，再用纸巾擦干水分。打湿一张纸巾包住香蕉的根部，降低香蕉自身释放的乙烯，这样保存的香蕉吃1个月也不会坏了。第二个方法，把洗干净的香蕉擦干水分之后，我们再用保鲜膜把香蕉给包起来，这样可以锁住香蕉的水分，可以防止香蕉快速的老化腐烂。用这个方法，就算放上半个月或1个月都还是很新鲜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、关注、转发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